走走走，出门去看烟花喽！哇，刚才的烟花好漂亮呀！没错没错，哈哈，后面的烟花肯定更好看，千万别错过哦。爸爸，烟花这么漂亮，今年过年我们家也买一点吧，我也想放烟花。啊，这个嘛，我也想买烟花，可是你知道的，你爸爸我没钱啊。妈妈，那你给我们买烟花好不好？妈妈，我也要放烟花，求求你啦，给我们买烟花吧。马上过年了，买烟花当然可以啦。哇，太棒了，妈妈！哇哦，我也可以放烟花啦！哎，等等，你们别太激动，等我把话说完啊。买烟花可以是可以，不过有一个条件。啊，什么条件啊，芭比？买烟花的条件就是，只要这次期末考试小紫梦能考到100分，我就给你们买烟花，怎么样？啊，我得考100分！哎，我说女儿，你这次复习的怎么样？咱们家能不能放烟花，就全指望你了。是啊，姐姐，你一定要好好学习，考试的时候要努力考到100分，不然我们就没有烟花放了。说实话吧，其实放烟花也没什么好玩的，放烟花不如看烟花，是不是啊？好了，咱们别讨论这个问题了，快看，又有漂亮的烟花了。呵呵，有个学傻女儿，我倒是省下钱，不用给他们买烟花了。真是不知道我该高兴还是不高兴。点赞关注我，观看更多芭比娃娃一家人的故事。你们今年有没有放烟花或者鞭炮呢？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让我们下期故事再见吧。